51行，这边是14个上针，这里4针的交叉，一针上针上针并针上针三下针加针下针加针三下针。上针，扭加一针，两上针，下针，四上针，扭加一针。上针，这里右边一，一下针左边一，上针两针上针的并一针，53行，这边是13个上针，4针的交叉针，一针上针，上针。左上二并一，一针上针，这里9个下针，上针，上针加一针，三上针，交叉一针。四上针加一针，靠外的这个叶子是3针以上针的方式，直接一起织。上针，上针的并针，55行，这边12针上针，4针的交叉针，完成后一针上针，上针的并针，一针上针，记着这里第二个叶子开始并针。右边一，中间5下针，左边一，上针，加针，这里5个上针。1个下针，最后的全部织上针。57行，这边11个上针，4针的交叉针，接着这里一针上针，上针两并一，上针右并一，3下针。左边一，上针，加针，6上针，这2针交叉。后面的都织上针，
59行这里就不再交叉了，11个上针，这里是3下针，上针，上针，并针，上针，这边再紧这个叶子，右并一，一下针，左并一，上针，加针，织6个上针，这里勾一个花，织1针上针，织完这针下针，后面的都是织上针。61行这边还是11个上针，3下针，1上针，上针的交叉，注意靠里面的这个花是中上3针并1针。上针，加针，9上针，交叉，一个花，最后织上针。63行接着要从这边交叉，如果织花样花样不够，重复第一组叶子的编织方法，花样织好以后，这边只需要织一个叶子，不需要加针紧针，这边就比较简单了。这里织好11个上针，然后交叉一针，第一次的交叉针，这针织下针，完成后这边织10个上针，10个上针完成后，这里勾一个花，这个花完成后3上针1下针，这里再勾一个花，剩下的织上针。65行这里还是11个上针，1针下针，这针下针就是后面织叶子的经，后面交叉过来的都是织上针。接着这里是10个上针一个花，3上针，这里纠正一下，9个上针一个花，2个上针，接着是这两针交叉，左边的交叉这针下针始终是往这边靠拢，交叉完成后一针上针，再勾一个花，后面的织上针。67行11个上针，这里织叶子，加针下针加针，绕线两次，一针上针，交叉，这边是11个上针一个花，一个上针一个下针，后面的织上针。67行这边11个上针，这里下针加针下针加针下针，2上针4针的交叉针，这边是12个上针，然后这两针，这个下针和这个上针交叉，这里一个花，2个上针一个花，剩下的织上针。71行11个上针，2下针加针，下针加针，2下针，这里3上针，
四针的交叉针。这边九上针，四六八九，一个花，两个上针，一个下针，后面的都是上针。七十三行这边还是十一个上针，这里三下针加针，下针加针，三下针，这里是四个上针，然后交叉一针，这边是十一个上针，刚好在这里，在这个下针的位置勾一个球球，两个上针再勾一个球球，这边的圆球就刚好十二个就完成了。这边的叶子和这个的织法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反面行织一行，正面行是九个下针，接着在右边一左边一紧针，其他的都不用再管，把这个叶子全部紧针完成后，这一组花样就完成了。